健康咖，让生活更健康。哈喽大家好，酸奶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喝的养生饮品。那么喝酸奶有什么养生功效你知道吗？今天就给大家好好聊一聊。酸奶中的乳酸菌能抑制大肠内腐败菌的繁殖，扫除肠道坏菌，清理肠道内的宿便和毒素，保护胃肠黏膜，从而达到预防肠癌的作用。酸奶中含有的多种免疫蛋白与 B 族维生素，有调节人体免疫系统、增强机体免疫力和抵抗力的作用，从而很好地抑制肠内致癌物质产生，预防癌症发生。酸奶营养丰富，且可破坏和抑制大肠杆菌、念珠菌、金黄色葡萄球菌等腐败菌，使这些细菌不能在肠道及黏膜部位生存，对提升女性阴部的抗菌能力有良好效果，进而对预防女性泌尿系统和细菌感染有一定的作用。酸奶中的乳酸菌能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含量，避免动脉粥样硬化、高血脂症与肥胖症的发生。酸奶中的乳酸菌还具有促进肠道蠕动的作用，能将有效地排除宿便，预防便秘和青春痘的发生。酸奶含有丰富的钙质，常食可促进骨骼发育，预防骨质疏松。酸奶宜在饭后1到2个小时饮用，不宜空腹食用。空腹食用后，营养成分不易留在胃肠内，且胃酸浓度较高，进入胃肠内的乳酸不易存活，因此要饭后过1/2个小时以上再饮用。乳酸菌饮品最佳的饮用温度是10到12度，这样营养功效不易被破坏，而且口感也比较好。酸奶等乳酸菌饮品最好在4度以下冷藏存放，不宜阳光直射，以免变质不能食用。给大家推荐一个酸奶的养生食谱：香蕉奶昔。酸奶1杯，牛奶1盒，香蕉2根。香蕉去皮切小块，豆浆机中放入酸奶和牛奶，搅拌均匀，再放入香蕉，盖上盖子启动，直到把香蕉搅拌至无大颗粒即可，过筛一遍即可食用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如果大家遇到什么问题可以在留言区告诉我，欢迎大家转发和关注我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扫描二维码关注爱奇艺生活微信公众号，您的私人生活助手。